四位导师呢都已经背向舞台了啊，到底哪一位参赛者能够晋级，哪一位参赛者又被淘汰呢？当然就是要由他们的歌声来定夺了。是的，马上欢迎编号一上场，他要带来黄莺莺的歌曲《我只要你的爱》。 第一轮叫不稳啊，音色不错，声音是甜了，声音甜，对。